姐姐，你终于醒了。江静坛都死到临头了，你以为你还是张家嫡女啊？贱人，去死吧！好熟悉的剧情，这不是我刚吐槽过的那本后宫小说吗？我还输了。姐姐，你没事吧？怎么突然掉进湖里了呢？都吓死人家了！虚伪，恶心！姐姐，你竟然打我！老娘打的就是你这个臭八婆！住手！何人竟敢在宫中闹事？找死！皇后娘娘，皇上，救我！皇上！来人！是。将闹事者拖出去，1丈红伺候。是。你们干什么？分明是他陷害我！你们松手！搞什么呀？真要杀了我呀？别呀！如果事情能够倒退就好了。这是……姐姐，你终于醒了。一模一样的剧情，时间真的倒退了。难道是这条项链的作用？怎么回事？这一幕刚刚不是发生过了吗？发生了什么事？又是皇后！别呀，我还没准备好呢。暂停。宝贝呀，没想到我传说还的金手指，难道我是天选之女？恢复。参见皇上，参见皇上皇后。殿前事宜成何体统？来人，拖出去斩了！是。丢死人了！倒退。难道是朕出现了幻觉？参见皇上，参见皇上皇后。皇后给臣妾请安了。对不起，我嘴瓢了，再来一遍。无礼，给本宫拖出去，重则10大板。别，等等，那个，倒退暂停。怎么回事？怎么不起作用了？难道这个金手指一天只能用3次？天哪，太抠门了吧！许是最近太过劳累，出现幻觉了。轻点，疼。这可是上好的金疮药，你要不是我的好姐妹，我还舍不得用呢。忍忍啊！该死的后宫，该死的等级制度！我堂堂21世纪新时代优秀女青年，竟然被这石板子差点要了命。后宫就是这样，规矩等级森严，稍有不慎就会命丧当场。我们只是小小的秀女。不行，我一定要逃出这个吃人的皇宫。有金手指玉石项链在，即便回不去现代，也能在宫外闯出一番天地。哎，檀儿，你知不知道皇上今晚招谁侍寝啊？居然是丽妃娘娘，不是皇后哎！啊，管他招谁侍寝，我的屁股最重要。姐姐，麻烦把药粉撒得均匀点啊。
哎，轻点儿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暂停，恢复。啊！怎么回事？朕好不容易跟丽妃同寝，关键时刻竟然熄火了！这符箓，皇上息怒，你可曾察觉到有什么异常没有？回皇上，奴才没有。你没有觉得刚才时间静止了一阵？回皇上，奴才刚才就在门外，除了奴才，身边还有那几个，皆未发现什么异常。这绝不是幻觉，时间又被暂停了。这到底是哪个门派的巫术？为何又只有朕能察觉到？难不成真是冲朕来的？宫中之前从未发生过这类异事，若真是有人掌握此等妖术，必是近日进宫之人。对了，储秀宫，自从上次去了储秀宫就怪事不断。符箓，哎，给朕准备一身太监服，朕要亲自查明此事。这，皇上，那丽妃娘娘，送她回去。是。已经7日没有发生怪事了，难道真的是朕出现了幻觉？左边，右边。是她，那日被皇后责罚的秀女。这皇宫怎么跟迷宫似的？这得多久才能绘制出地形图啊？啊！哎，公公，公公，麻烦问一下，这位公公有点眼熟，我们是不是在哪儿见过？这位小主可能是认错人了。奴才从未见过小主。不会吧？朕如此精心打扮，还能被认出来？可能是我认错了吧。啊，对了，公公，你知道储秀宫在哪个方向吗？那边。多谢公公。小主，您走反了，储秀宫在那边。主子的事情，奴才少管。我去那边有点事要办。他既是储秀宫的人，又在第一次时间到对时在场，跟着他说不定能打探到什么有用的消息。唉，奴才能有什么坏心思？只是想小主应该是储秀宫的秀女，这个点儿储秀宫的秀女应该在练习规矩，这小主偷偷跑了。你要干什么？你要告发我？这小太监真难缠，要不要使用金手指？不行，每天只有3次聚会，不能浪费在这种小事上，得想办法糊弄过去。哪能啊！奴才只不过是看小主姿色过人，日后定得圣宠。此时巴结小主，只盼小主日后得宠，能提拔奴才1、2。这些宫女太监也都是可怜之人，为了生存不得不讨好别人。哎，反正是为了熟悉地形，不如就带着他逛逛。行吗？那你就跟着我。不过我溜出储秀宫的事情必须帮我保密。哎，小主放心，你我如今就是一条绳上的蚂蚱。走吧。这里就是传说中的御膳房，果真气派。不是那个意思，我的意思是，他的意思代表我的意思。你那什么表情？我真没想去御膳房偷吃的。小主，您可以表现得再明显一点吗？跟我来。哇，这么多好吃的，
这东西储秀宫怎么没见过？这个都是给皇上准备的，规格跟你们秀女当然不一样了。给皇上准备的？嗯，那我们偷吃了，万一被发现，岂不是死定了？那你就吃快一点。怪不得男人都喜欢去外面偷吃，这种胆战心惊的感觉真是又爽又刺激。嘘，来人了！嘘，来人了！你敢强迫于我？不是我，奴才是脑子那么一抽，刚才就暂停！真的不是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接收者失灵了？不对，没有失灵，不是，是这个小太监不受时间控制。恢复。还好我眼疾手快，万一被他发现，其他人都被禁止，剩我们2个人当灯就完了。怎么了？小主如此迫不及待投怀送抱，奴才真是惶恐。臭流氓！以后别让我再看到你！真是个脾气暴躁的小野猫。吓死我了！今天没了那个流氓太监带路，还真是不好走。哪个宫呢？在这儿干什么？不对。小主，宫中禁止奔走，您倒退！该死的，到底是谁在搞鬼？时间怎么又倒退了？这明明刚批完这本。是谁在仙洞镇？来人了！把这奏折给朕放进火盆里。最后一次机会也用完了，看来今天不宜出门，明天再做打算。该死，又来了！这次一定不是幻觉。朕一定要找出这妖人，将他碎尸万段。皇上，进士房来问，今日翻哪位主子的牌子？皇后那日责罚的秀女，叫什么名字？皇上说的可是江静坛江小主。好，就她了，今晚便由她来侍寝。是。
有八卦才发现，前几日皇上宠幸丽妃娘娘，你猜怎么着？据说丽妃娘娘和皇上那晚，皇上龙脉受损，不能人事。你是说皇上那个不行？丽妃娘娘都被赶出来了，那不是不行是什么？而且那晚之后，皇上就没有翻过牌子。我还听说皇上练武都晕倒了，皇上是不是真的不行了？一定是不行。皇上口谕，今夜将军坛小主侍寝，现传令沐浴更衣。我侍寝？完了完了！万一皇上看上我，那我出宫之路岂不是更加艰辛？而且我还没有做好献身的准备啊！你很怕朕？怕什么？怕朕宠幸你？当然怕了，我才不愿意来侍寝，但是不来更怕你杀了我。嘿，我这张臭嘴，我的意思是，皇上英明神武，臣妾惶恐，所以害怕。啊！皇上您等等，我们是不是在哪见过？朕是皇上，你说在哪见过朕？不对，肯定在哪儿见过。你这……春宵一刻值千金，爱妃可别走神呢。不要！暂停！你刚刚说什么？怎么回事？怎么皇上也不受影响？说，是不是你在施展妖术？先松开！你先松开！皇上，我到底哪里惹到你了？什么妖术？我做错了什么？你刚刚说暂停，是要暂停什么？时间吗？说，你暂停时间之后想要对朕做什么？难道之前控制时间的时候被他察觉到了？糟了，恢复！你在想什么？在想怎么糊弄朕吗？皇上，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我说的暂停，是我还没有准备好，第一次经历这种事情，难免有些紧张嘛。大胆妖妇，还在狡辩！符箓！他刚才施展了妖术，应该还来不及恢复。如果符箓没有反应，就可以确定他是那个施展妖术的人。皇上，您有什么吩咐？难道真的不是他？没事了，下去吧。是。皇上，虽然我不知道我做错了什么，但我求求你，能不能给我一个将功补过的机会，别杀我。哦，你要怎么将功补过？其实我都听说了，你那个不行。你放心，今天我既然是来了，那我一定帮你澄清谣言。快看我多贴心，这么贴心的妃子，皇上难道不喜欢吗？你说朕不行？你要干什么？这怎么跟我想象中的不太一样？那朕今天就让你好好知道知道朕到底行不行。你别乱来！该死，都
雄风难起。你没事吧？啊？这突然想起来，还有一些重要的公务没有处理。国事要紧，你先好好休息。不是你想的那样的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不会说出去的。桃儿回来了，你这是要变成宠妃啦？哼，不就是得了几个赏赐吗？有什么好得意的？谁说只有赏赐啊？如今我们桃儿可是答应了，我们见她可是要行礼的。哼，丽妃娘娘侍寝都被赶了出来，谁知道她用了什么狐媚手段？还能有什么手段？不过是皇上看见我这副皮囊，把持不住了而已。皇上，是不是那方面不行啊？哎，瞎说！哎，瞎说！昨天皇上雄风不倒，英勇无比。以后还有谁再敢传谣言，小心被人抓去治罪。朕警告你啊，回去之后若是再有不好的谣言，朕要你的脑袋！放心吧，我一定帮你澄清谣言。够深沉了吧？想杀我没那么容易。皇上真的如此勇猛，那桃儿真的太幸福了。之前丽妃娘娘没有侍寝成功，那桃儿现在是皇上宠幸的第一个女人了。第一个？嗯。对了，电视剧里说陆君临年幼体弱，国师让他必须禁欲25年，所以他刚解禁就不行了。那如果我能帮他解决这个问题，那以后在后宫岂不是可以平步青云，彻底逆转原主悲惨的命运？小主，您在找什么呀？可是身体不舒服？那倒不是，不过我有一个男性朋友身体有些不舒服，不知道太医有没有办法。那小主说说您这位朋友什么毛病？他吧，可能是禁欲太久，导致那方面不行。不知道张太医有没有什么药方可以治？啊，自然有。让那个江静坛给朕滚过来！是。你可知罪？我又犯什么罪了？你之前信誓旦旦的说会给朕证明，结果呢？太医院都将补药送到了朕的面前，全宫上下都在看朕的笑话。怎么可能？我明明就跟他们说，皇上您雄风不倒，勇猛无比啊！那这补药怎么解释？啊？这其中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有什么误会？太医院将药送过来的时候，都快把你夸上天了，你敢说这里面没有你的功劳？哎，这肯定有误会。我明明就跟他们说是我的一个男性朋友，没说是皇上您呢。你是猪吗？那也有可能是我进宫之前的朋友。你以为谁都和你一样蠢？现在河宫上下都在说朕不行，朕堂堂帝王，何时说我辞刀委屈？嗨，我觉得此事应该没有多少人知道。听说了吗？皇上那方面不行啊，那岂非无法传宗接代？别说了，别说了，
我大夏国后继无人，可如何是好？别呀，一个误会而已。暂停。这真的一点用都没有啊！我还不想死。真想劈开你的脑袋，看看里面到底装了些什么东西。既然这脑袋留着也是个摆设，不如今天就砍了去。暴君，我这么做不都是为了你？你还要杀我？不是，你哭什么？这还没杀你呢。有区别吗？你刀都架我脖子上了，疼死我死有什么区别？符箓，恢复。完蛋，差点露馅了。罢了，是朕态度不好。不过你刚侍寝完就去找太医问这种事，张太医又不是傻子，你下次做事能不能动动脑子啊？皇上，听说您身体不适，可有请太医来瞧瞧？朕没有身体不适。宫里都传遍了，江答应亲自去找太医，岂会有假？你可别怕我担心，故意瞒着我。娘娘，皇上真的没有病，一切都是个误会。误会？那你为何三更半夜着急去找张太医问诊？我那是给我一个朋友问的，不是皇上。朋友？外男？你一个后宫妃嫔，如何知道外男如此私密之事？你可知秽乱后宫什么罪？不会吧？难道又要杀头？不是外男，我是听福公公问的，对，就是他，我是帮他问的。皇上，这事儿跟小子一点关系都没有啊！完了，我这张破嘴到底在说什么胡话呢？娘娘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你们好大的胆子！后妃和太监不清不白，真是不知羞耻！娘娘，小的绝对没有做过有悖祖训、对不起皇上的事儿啊！皇上，你得替奴才做主啊！奴才跟了你10几年，日日寸步不离，哪还有机会跟江答应牵扯呀？哎呀！起来吧，你日日服侍朕，朕自然是信你的。谢皇上，您一定要相信皇上，我绝对干不出对不起您的事儿。福禄公公跟着皇上，劳苦功高，你竟敢胡乱攀咬！娘娘，事情不是你想象的那个样子。那是如何？你那方子究竟是为何人所问？究竟是你心思龌龊，还是当真另有他人？皇上，我可都是……你敢说出来，我就弄死你！够了，来人！在。江静坛行为不检，即刻打入天牢，听候发落。是。娘娘，这都是误会。皇上，我是一片好心，你就忍心看着我被冤枉吗？完了，陆君临在这里，根本不能用金手指倒退时间，万一被他发现，可不是被关进天牢这么简单了。皇后娘娘，我只是一时说错了话，真的没有做对不起皇上的事，不信你问他。皇上，朕听不懂他在说什么。完了，我好像比原主还要悲惨，连大结局都活不到了。我还没有完成逆天改命的大任，怎么能轻易死掉？皇上，罢了，给他一点教训也是好的，否则以后在宫中说话还是这般口无遮拦，还不知道要惹出多少麻烦。走。该死的陆君临，活该不举！我
诅咒你一辈子生不到美人。纳兰姐姐，江答应的事你不用再管了，朕自有决断。难道传闻是真的？那你方才为何不帮江答应解释啊？真假参半，只是有些特殊情况罢了。至于江静谈，他口无遮拦，朕想借此机会让他长长记性。罢了，如今你也长大了，看得出来你对江答应上了心。不过你身为皇帝，后宫嫔妃要雨露均沾，今晚就让秀女将御营侍寝吧。不过这几日都没有发生怪事，应该恢复正常了吧？要不今晚试试？这乌漆麻黑的，一点光线都没有。关在这里的犯人还不能用刑，属下精神上都是一种折磨。晦气！万一用金手指倒退时间逃出去，那不是明摆着告诉陆君临，他要找的人就是我吗？可是不用金手指，我该怎么出去呢？电视剧里，皇后比皇上年纪大，从小照顾皇上，在皇上眼里，皇后就像他的姐姐一样，这是皇后下的命令，皇上肯定不敢违抗。也就是说，皇后要是不发话，那我岂不是要关一辈子？说起来，这个皇后也是个可怜人，照顾皇上一辈子，却被他当做姐姐，没有丝毫夫妻之情，而且从小体弱，算算时间，没多久就该病逝了。后宫也因后位悬空，导致了一系列的纷争。哎，里面的吃饭了。罢了罢了，先吃饱再说。如果真的没法替原主改命，那我起码得逃出去过我自己的生活吧。来了，就这？怎么就一碗白粥啊？还是馊的。都住这里面了，还想吃什么好吃的？有的吃的就不错了。有办法了！哎，大哥，大哥，哎，过来！我有一个关于皇上的秘密，你想不想听？你想干什么？嘿，我能干什么呀？不过我想吃一顿饱饭而已。你放心，这个秘密天底下除了我，没有第二个人知道。你站那么远干嘛？再近一点，不然别人听到了。皇上，奇怪，为什么看着他的样子竟有些作呕？难道朕真的出了问题？不行，朕今日必须做一回真男人。暂停。啊！到底是谁？有本事堂堂正正的跟朕出来较量，躲在暗处算什么英雄好汉？好，不出来是吧？说，到底有什么目的？现在已经半夜，狗皇帝应该睡觉了吧？
而且只有这一小会儿，他应该察觉不到什么。好，朕知道了。你一定是想让朕无后，让大夏后继无人。好阴险的招数！朕告诉你，绝不可能！朕绝不允许这样的事情发生。恢复。皇上，你怎么了？你今日熏的什么香？难闻死了！滚回去吧，今日不用你侍寝了。皇上，哎呀，到底什么秘密啊？我告诉你啊，皇上，那个不行。啊？是啊，我是他妃子，我能不知道吗？你可千万不能告诉别人啊！那个，你看这个秘密，能换一个馒头吗？都住这里面了，还想吃什么好吃的？有的吃的就不错了。这个点，宫里的人应该都睡了吧？要是我现在出去，应该不会被抓住吧？不行，宫里守卫森严，万一被抓住，岂不是死路一条？那我不跑，我就出去看看，观察观察路线，以备不时之需，总可以吧？朕想他做什么？让他在天牢好好反省吗？符箓、更衣，去天牢。哎呦，皇上，这江小主犯的也不是什么要紧的罪，不至于大半夜来审吧？你懂什么？朕看着江静坛狡猾的很，说不定正盘算着怎么逃出去呢。朕如此费心，不还是为了你？您那是为了奴才吗？我看您是动了诛心才是吧？再说天牢连只苍蝇都飞不出去，江大爷怎么可能？哎呦呦！哎呦呦！皇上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在干什么？完了，被抓了个正着。这古皇上不会一怒之下杀了我吧？我看这锁质量挺好的，我就摸摸。你知不知道，月月是要掉脑袋的？你凶什么呀？有什么好凶的？要不是因为你，我会被关到这暗无天日的地方来吗？朕凶什么了？不过就是说了你几句，又没说要你的脑袋。还说要我的脑袋？我去找太医还不是为了你？皇后娘娘罚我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帮我解释？你就是个王八蛋！混去！左右都是死，不如让我骂个痛快，也算是替原主报仇了。朕不过是想给你个教训，后宫之中不履为奸。像你这般口无遮拦，日后定会给自己惹下麻烦。那你不杀我了？朕杀你做甚？就算是给我教训，也不能关在这里来吧？又脏又臭，还有老鼠，连国线都没有，这是人待的地方吗？哎呦！
你下来。不，下来。不就不！这什么东西硌着我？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。对不起。陆君临不是不行吗？怎么回事？居然还挺……不可说。惹了朕还想跑？哎，你不是说朕不行吗？那朕今天就让你好好看看，朕到底行不行？完了！我现在要是拒绝，会不会被杀头啊？皇上，皇上不好了，皇后娘娘吐血了。爱妃且等着，咱们来日方长。感谢皇后娘娘相救，希望各路神仙能保佑你长命百岁，皇上，你怎么又回来了？钥匙交出来！一把破钥匙，谁稀罕？你说什么？我说皇上英明，英明神武，感谢您的看望，臣妾一定铭记您的大恩。知道就好，好好在天牢反省，别想耍花招。这该死的陆君临，总有一天我也把你关进天牢，尝尝这暗无天日的滋味。皇上，您既然关心江小主，为何不将他放出来呢？朕是看他吃的苦还不够，得再关他一阵。是。给他换个干净点的牢房。老奴明白。哎，哪吒，坐。今天有你最爱吃的烧鸡。不了，3日后邻国使臣来访，宫里加大防御力度，待会儿还得去巡逻呢。使臣来访啊？剧里确实有一次冤国使臣来访，狗皇帝还设宴请客，可惜献舞的美女是个刺客，差点要了陆君临的狗命。狗皇帝，活该！哦，对了，你那狗皇帝有没有说什么时候放我出去啊？这个不清楚，要不等陆公公来了，小主问问他。问我什么？陆公公，你来的正好，快，这么一桌子好吃的，我一个人可吃不完。小主坐牢还有这么好的伙食，皇上对您可真好。别跟我提那个狗皇帝，要不是他，我还要蹲大牢啊！来，对了，狗皇帝有没有说什么时候放我出去啊？估计要等云国使者离开之后吧。我们大夏和云国结怨已久，皇上担心这时候让小主出去会有危险。狗皇帝真有这么好心？小主坐牢还有这么好的伙食，住的还这么干净，古往今来都是头一份，可见皇上对小主是上心的。其实狗皇帝人也不算坏，电视剧里大夏皇室在宫宴上被云国极尽羞辱，尤其是云国还带来一个密孔朝天的倭国人，对宫宴上的美食大加贬低，最后这是派美女刺客差点杀了狗皇帝。虽然这不是正事，但作为中华儿女，绝不允许倭国人欺负到我们的头上。小主，你说什么呢？陆公公，我要参加宫宴。不可！皇上说了，此次云国来访很有可能图谋不轨，尤其宫中还有妖人作祟，以小主的性子，很容易受到陷害。我在你眼里这么蠢吗？我不管你用什么方法，3日后我一定要出现在宫宴上。我说话你听到没有？臭女人，总有一天
朕要你哭着求朕饶了你。云国使臣到。小主，请用膳。啊？怎么没见陆公公？那个陆公公有别的差事要办，小主且安心坐着，切莫多生事端。啊。哎呀，哼！我说怎么一股死老鼠的味道？原来是姐姐从天牢里出来了呀！多亏了这场宫宴，要不然咱们江答应要关多久还不知道呢。还以为他当了答应有多大本事呢，结果没2天就进天牢了。那也比你强，好不容易侍寝一次，还熏着皇上连答应都没混上。你闭嘴！宫宴上禁止喧哗，瞧瞧你们一个个叽叽喳喳的，成何体统？不用，我这是被嫌弃了。大夏皇帝，我云国有一女子，舞姿曼妙，形容可人。在宫宴开始之前，不如让她为大家跳支舞，助助兴，如何？还是别。臭男人，没出息！他该不会听见了吧？他该不会误会我说的是他吧？他该不会……美啊，真美！别说，我要是男人，我也喜欢。臭女人，身为朕的妃子，居然被一个舞女勾了魂，出息！皇后身子不适，若是坚持不下去了，便回去歇着。无碍，宫宴事关两国邦交，本宫身为皇后，怎能轻视？卖弄风骚。江锦谈，你在干什么？这舞女可是个刺客。不愧是我云国第一舞女啊，果然名不虚传。大夏皇帝以为如何？确实不错。哈哈哈哈哈！既然大夏皇帝如此喜欢，那我云国也不是小气的。林令，以后你就留在大夏，好好伺候大夏皇帝，如何？琳琳定不负云国所托，好好伺候皇上。不必了，我大夏后宫美女如云，我大夏后宫美女如云，日后琳琳入宫，还需跟姐妹们好好相处。皇上后宫嫔妃的确众多，只是为何不见皇子公主呢？想必是诸位姐姐不得甚心。若是我，必定尽心尽力伺候皇上，早日为皇室开枝散叶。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突然想到一些好笑的事情，你们继续。这位姐姐是在笑我吗？我有哪里说的不对的地方吗？瞧瞧你们一个个，身为女人，死板、无趣，唱歌跳舞有哪样能拿得出手？难怪皇上对你们提不起兴趣。
哼，谁说没人能讨皇上欢心？啊！她可是皇上最宠爱的妃子，有本事和她比试比试。比试就比试，我倒要看看还有什么本事能跟我叫板。不是，那个，说吧，想比试什么？哼，我没说要比啊。那就先比跳舞吧。你要是不服，咱们还可以比唱歌。有没有人听听我要说的话？我什么都不会啊！江静坛，你可别给我们后宫丢人，还不如杀了我。这位姐姐，请吧。行，既然是你们逼我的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。接下来，我给大家表演一支广场舞。这舞曲，臣妾闻所未闻。臣妾也是见所未见。跳的什么鬼东西，丢人现眼！这帮猴子卖艺似的步伐，也能称之为舞蹈？简直难登大雅之堂。究竟是大夏人才枯竭啊，还是风气如此？够了，胡闹！又丢人了，我要用金手指会不会被发现？宫宴盛世，你竟然如此儿戏，看来前几日天牢还是待得太舒坦了。啊！娘娘息怒。那个皇后啊，皇上莫再为他求情。若是平日玩闹也就罢了，今日宴请使臣，他行事也敢如此大胆粗俗，让我大夏颜面何存？姐姐，这次宫宴宴请的可是云国使者，你如此胡闹，丢尽我大夏脸面，赐你死罪也不为过。我云国皇宫才女如云，个个名冠天下，不像你这大夏的妃子，个个都如此粗俗。来人！来人！完了，该不会真的要被刺死吧？不管了，被发现也好过被刺死。到！娘娘息怒，丽妃，你也要替他求情。娘娘，江答应此舞的玄妙，非一般俗人能参透。只是没想到，连云国的第一舞女，竟然也没有参透其中的奥妙。哦，丽妃另有高见。我堂堂云国第一舞女，难道还参不透她粗俗不堪的舞步？一个没有姓名的后宫妃子，有什么资格评判我呀？姑娘有所不知，丽妃原名黎丽。我想，在座的各位，应该没有人不知道她吧？曾经名动各国的绝世舞女黎丽，她怎么可能？姑娘若是不信，可敢与本宫比试比试？比就比，就算你是黎丽又如何？盛名已是当年，今非昔比。如今你不过是一个屈于后宫的妃子而已。那便请吧。今日大恩，日后必定相报。不对呀，丽妃在原剧中可是一个心狠手辣的反派角色，但眼前的丽妃明明就是一个嘴硬心软、人美心善的小姐姐。不愧是名冠天下的第一舞女，此舞一出，谁人能比？好，这才叫舞蹈，天若惊鸿，宛若游楼，高贵优雅如天上谪仙，不像某些人只会搔首弄姿，一副狐媚样子。你什么你？
刚才是谁说丽妃娘娘没有评判舞蹈的资格的？以她的水准，10个你都够不着。哎，我比不上丽妃有什么关系？也比你这个废物强。我废物？你真是野猪评不了西康你！刚丽妃娘娘都说了，我这舞蹈另有玄妙，你自己水平太低了，评不了，还说我是废物。对，就是这样。人在盛怒的时候总会露出破绽，只要你敢动手，卢君临一定会发现你是个刺客。够了，以后同为后宫姐妹，要和睦相处，吵吵闹闹，成何体统？别吵，别吵，别吵！真是可惜啊，差一点就露出马脚了。好了，好了，玩闹已经够了。符箓，传扇。传扇！哇，这就是宫宴级别的美食吗？简直比皇宫日常膳食还要高级5个档次。这是什么汤？为什么看起来如此寡淡？这道汤叫文思豆腐。豆腐？大夏就是用如此穷酸的食物款待贵宾。听口音，阁下似乎是海外某个小岛上的人。到底是小地方来的，没见过世面，连文思豆腐都不知道。我岛国美食精致美味，宴请贵宾也用的是上等的食材，从来不会用豆腐这种下等材料宴请贵宾。就凭你，也配评价我们大夏国的美食？像你们这种人类的蛀虫、地球的逆子，当初物种灭绝的时候，就该算上你们一份。真是没想到，小丫头虽然爱闯祸，骨子里竟然这么热爱国家。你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但是我觉得你在骂我。这就是你们大夏对待宾客的态度吗？谁都可以是我大夏的贵宾，唯独你不行。我们大夏美食道道匠心独具，色香味俱全。你看不起的豆腐，我们却能将它做成人间美味。如此美味进了你的嘴，仿佛那细糠进了野猪肚子里，浪费。哦，这句我是听懂了。你居然骂我是野猪！江答应放肆，如此跟宾客说话，宫里的规矩是都忘了吗？不会吧，不会吧，皇后不会又要罚我了吧？既然贵客看不上我大夏的食物，那便撤下去吧，免得贵客不开心。那我吃什么呀？听说你们那儿喜欢吃生鱼片，不如就让御膳房骗了生鱼片端过来吧。这御膳房里的鱼可都是玉泉养出来的，肉质鲜嫩，应该配得上阁下贵宾的身份。这可是……阁下不必客气，都怪我们考虑不周，影响了阁下用膳的心情。哈哈，先生应当吃不惯这些，您还是等生鱼片吧。原来他也是倭国人。皇上，臣妾初来乍到，有一份礼物想献给皇上。出手这么快吗？我还没想好对策呢。敢坏我好事，找死！江静谈，你不能死！申命令你不能死！要死了吗？死了也好。时间怎么不倒退？回去了。怎么不倒退？对了，时间倒退。
发现了。江景谭，你没事吧？陆君临，有刺客！护驾！护驾！朕让你走了吗？这不关我的事啊！我也不知道他是刺客。将大夏国以外的所有人押入天牢。是。误会，误会呀！那个，皇上，你听我解释，我不是……还好你没事。他没发现，他居然没有发现，太好了！这么说，以后在他面前也能使用接受者。你还敲我这脑子，只要我也装作被时间控制，那陆君临自然也发现不了我。真笨，居然现在才想明白。怎么了？是不是吓到你了？没事，臣妾没事。皇上，皇宫有刺客，臣妾好害怕。皇上，害怕就回储秀宫待着，别出来。塔儿受惊了，朕送你回宫。哎呀，这鸡皮疙瘩，陆君临吃错药了吧？跳梁小丑。我以后就住这里啊？不满意啊？宫里倒是还有其他宫殿，不过以你的身份住进去与理不合，朕怕你会被百官弹劾。我是太满意了。哇，这么漂亮的宫殿，当真让我一个人住？当然了。前2日还将我关进天牢不管不问，今天突然对我这么好，不会有什么阴谋吧？你身上现在还有什么朕可谋的吗？我告诉你啊，虽然我是你的妃子，但是有些事情你也不能强迫我。朕就算是强迫了，你又能拿朕怎么样？皇上，出去。皇上，那个天牢有消息。等朕回来。江景谭啊，江景谭，你缺男人吗？在失落什么？陛下，您看，这小小倭奴所图甚大，区区弹丸之地，竟想吞掉我大陆数个国家。尔等鼠辈也敢觊觎我华之疆土，老老实实将隐藏在大夏的蛀虫衣交代清楚，否则，朕让你知道什么叫生不如死。就算告诉你，又怎么样？我大倭国的足迹已经踏遍了大陆的每一个角落。你们现在知道了，太迟了，太迟了！你什么意思？你很快就会知道的。传云国使者。皇上。
大夏皇帝真的是什么都不知道啊！他只是和我们云国做生意的商人，我真不知道他是不是刺客呀？什么生意？药材、烟草、茶叶。男人的嘴，骗人的鬼，都3天了，连个鬼影都没看见。桃儿，我带着姐妹们过来看你啦。哟，这疯了答应就是不一样，都有单独的宫殿住。也不是每个答应都有单独的宫殿住，那还不是人家江答应有手段，哄得皇上开心。哎，别理他们，你看我给你带来什么好东西？这是麻将。电视剧里并没有打麻将的剧情，难道是因为我的到来导致部分剧情发生了变化？你认识啊？你连倭国的东西都认识啊？那你会玩吗？倭国？谁告诉你麻将是倭国的东西啊？这是我爹托人带进来的，还说是从倭国商人手里掏来的，还有这东西的使用说明。喏，小偷就是小偷，麻将玩法多样，他们就只会推对子，说的好像你什么都懂一样。这可是倭国流行的娱乐活动，你从小生活在京城，怎么可能见过这种东西？我告诉你，麻将自古以来就是我华族老祖宗留下来的，和倭国没有半毛钱关系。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如今天下谁不知道倭国人智慧机敏，为大陆各国带来了许多新奇玩意儿。你既然说麻将是华族老祖宗留下的，那为何我长这么大从未听说过？就是倭国没来之前，我们还不知道麻将是什么。机敏？你们竟然说那群垃圾智慧机敏？没错，是挺智慧，拿全世界人当傻子，往海里排放核污水的时候却……你在说什么乱七八糟的？拜托你出宫打听打听，现在谁不说倭国好？谁不向往倭国的生活？到底出了什么差错？电视剧里的确有倭国商人的存在，但是为什么我总觉得事情的发展不太妙？哎呀，好了好了，我们是来找桃儿玩的。桃儿不是说麻将还有其他玩法吗？不如我们一起看看嘛。啊，哼，我才不信他会其他的玩法。啊哈，糊了！银子银子银子，难道这就是新手保护期？不行，不能再输了，再输裤衩都要没了。快给银子给银子！我都没银子了。我看你的镯子还不错，拿来抵债吧。江玉莹，你没银子了，换我来吧。我们看的手可痒啊。就是。那不行，没了银子，我还有镯子、簪子。继续。好啊，那我今天就让你输的怀疑人生。福禄，倭国隐藏的那些蛀虫查的怎么样了？回皇上，是奴才。福禄公公还没有回来。哦。暂停。居然能渗透到朕的御书房，这群人倒是有些本事。唉，贵妇，你快点啊，出不出牌？清一色自摸。啊！给钱给钱给钱！你这牌怎么这么好？拿来吧你。见鬼！你不是坐在上面的吗？雕虫小技，雕虫小技。暂停。
这妖人对朕并不完全都是恶意。够！见鬼！你在找这个吗？你是妖怪！你是妖怪！大我帝国，罪臣先走一步。哦，他有自尽。快点，快点！暂停。这妖人今日倒是屡屡助阵，不知道他是不是另有所求。今日多谢阁下相助，他日阁下若有所求，只要朕力所能及，定助阁下一臂之力。江宇，今天是最后一次机会，就等着哭鼻子吧。吩咐。我毒呢？没有朕的允许，你还不能死。杠上开花，涂了！不可能，你作弊！愿赌服输啊！放着这么多双眼睛看着，而且牌是你们带来的，我怎么作弊啊？就是，可能檀儿就是运气好。江雨莹，你要愿赌服输。江答应，皇后娘娘有请。后宫严禁赌博，竟敢公然违抗宫规，私设赌局，聚众赌博。皇后娘娘明察，臣妾没有私设赌局，更没有赌博。皇后娘娘面前还敢狡辩？若你没有私设赌局，你宫里姐妹们的金银首饰从何而来？娘娘，臣妾和众姐妹玩的是麻将，是一种消遣娱乐的活动。至于那些财物，只不过是游戏的彩头罢了。宫中其他游戏输赢不也有彩头吗？是啊，皇后娘娘，麻将是臣妾带进宫的，是她自己非要玩，赢的时候可开心了，输了就过来跟娘娘告状，这姐妹们都看着呢，以后谁还敢跟她一块玩？你分明和她就是一伙的。够了！皇后的病情又重了，按照原剧剧情，应该没多少日子了。事情本宫已经清楚了，既是姐妹间的游戏，输了就该认。本宫罚了，以后这种小事，莫再来打扰本宫。娘娘，听闻娘娘身体不适，臣妾家中带了一些倭国产的茶叶，据说有安神镇定的功效，说不定能缓解娘娘的痛苦。又是倭国。皇上，恐怕这次的事情比想象中更加严重。查到什么了？您看，除大夏以外，云国、兰国、齐国三大国以及周边小国全部被倭国所渗透。他们采用一种腐化民心的方式控制各国。这些国家的皇帝都是蠢猪吗？他们通过贸易的方式将云茶、神仙散这种致人上瘾的东西带进大陆。一旦这种东西深入民心，不出20年，大陆各国将全部沦陷。我大夏的情况怎么样？已经有商人看到其他国家的利益发展，蠢蠢欲动。不过目前渗入的并不是特别深，但能被渗入的都是一些权贵。这种事情越是禁止越适得其反，既然横竖都躲不过，倒不如放进来，由朝廷严格管控。另外，即日起，在全国范围内重金寻找名医，抓紧研究解药。这，朕总觉得还有更大的事情要发生。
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？麻将怎么会从倭国传出来？陆公公，好久不见了，你这些天都去哪儿了？江答应，看来奴才不在的这些日子里，江答应的日子过得倒是舒坦。哎，我还记得我们刚见面的时候，你说想等我飞黄腾达了拉你一把。你看我如今还有单独的宫殿住，不如我去问皇上要了你，让你在天宇轩做事如何？不，劳烦小主费心了。奴才如今过得还不错，待哪日真到了走投无路的时候，再来投奔小主也不迟。那你今日过来是？奴才是奉皇上的命令前来看看小主。狗皇帝，他自己不来，让你来看看什么？那个，皇上最近忙于政务，眼下遇到了一些关乎国家命运的事情，无数双眼睛盯着他。这皇上要是自己过来，才是给您添麻烦的。是吗？也对，狗皇帝要是这个节骨眼上找我，那些个老顽固大臣肯定又要说我红颜祸水。小主能体谅皇上，那是再好不过了。你知道狗皇帝为什么忽然转性了吗？什么意思？还没看出来？宫宴之前他处处跟我作对，还把我关进大牢。可是宫宴之后，他还突然就给了我这么大的宫殿，还让御膳房每天换着花样给我做吃的。你说，他是不是有什么阴谋？你说，他是不是有什么阴谋？小主怕是误会皇上了，皇上一直对小主很好。我呸！色批老处男，第一次见我就想对我那样。我好心给他求药，还默许皇后把我关进大牢里，之后更是来大牢里看我笑话。小主是皇上的女人，事情本来就是要那个。我跟这个封建时代的女人可不一样，那种事只有两个人互相喜欢才能做，而且狗皇帝那么多女人，我才不要跟他们抢一个丈夫。难道小主不喜欢皇上，不想做皇上的妃子？哎，行了，你不懂。我呢，奉行一生一世一双人。你家皇帝或许是个好皇帝，但他绝对做不了这一点，所以他永远也成不了我认同的丈夫。一生一世一双人。哎，我记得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你在御膳房还想非礼我。要真让我选，我就是选你也不选那狗皇帝。不是，这，我可是公公。公公怎么了？那也比3000佳丽的走马狗皇帝强。种马？你这都是从哪里学来的虎狼之词？别怕，开个玩笑。我知道啊，妃子跟公公呢，那可是会杀头的。你知道就好，你知道就好。啊，对了，你收拾收拾，皇上今晚要来。什么？你不是说他忙于正事不来了吗？偷偷来。这狗皇帝到底还来不来？再不来，老娘要睡了。爱妃在等朕吗？这他妈也太帅了吧！这要是同床共枕，万一老娘控制不住自己怎么办？完了，要来了吗？其实走神不走心也是可以的。来吧，宝贝儿，我已经准备好了。
娘这么大一个美女在怀里，狗皇帝你居然睡着了，是我魅力不够？别动，让我抱抱就好。我好累。如果他不是皇上就好了。可惜，皇后湖是为保我族平安，是为我，是职责所在，又是为何？你一定对朕用情至深，只是你自己都没意识到吧？还得辛苦朕引导引导，让你发现自己对朕的感情才是。这个狗皇帝，锁也不打声招呼，当老娘我陪睡啊！孩儿，快快快！我预感今日手气不错，定然能赚个盆满钵满。你们知道这是什么茶吗？这可是京城贵族圈里千金难求的云茶。云茶？怎么这么耳熟？快去给姐妹们煮来尝尝。这莫不是倭国产的云茶？没想到塔儿身处宫中，居然对外面的事情了如指掌。思恩，你若是信我，这茶以后就不要再喝了。为何？倭国人在制茶的过程中添加了特殊药物，长期饮用会导致精神错乱。如果再配上令人上瘾的神仙粉，不出半年，整个人就会变得跟傻子一样，宛如没有灵魂的躯壳。啊，塔儿，你别吓我，真的有这么严重啊？少在这危言耸听了。这云茶传入大夏不过半个月，你又怎会知道半年之后的事情？就是，我看你呀，就是嫉妒慈恩家里有权有势。像这种云茶，一般人可搞不到。塔儿，你这是在哪儿听到的消息啊？据我所知，这云茶可是在各国都是热销品啊。要真有你说的那么严重，这东西早就被禁了。我在哪听来的不能告诉你。慈恩，我就问你一句话，你信不信我？我信你。那就好。无论如何，这茶以后不要再喝了。另外，也告诉你父母，千万别碰神仙粉。原剧中，整个大夏沦陷的开始就是范思恩的父母。既然我来了，绝不允许这种悲剧再次发生。我知道了。可是，就算我和我爹说了，他们也不一定会相信我。我知道一个人一定可以阻止你父母。慈恩，你该不会真的被他吓到了吧？哼，瞧你这胆子！你要是不敢喝，那我替你喝。我早就想尝尝传说中的云茶是什么味道了。就是啊，慈恩，你别被他一句话吓唬住了，说不定是他想独占这杯茶。要不你们还是别喝了吧。江小主，福公啊！小主，皇上政务繁忙，您不能进去。我要找他说的也是国家大事，福公你让他。你真不能进去，擅闯御书房是要掉脑袋的。那现在御书房除了他没有别人吧？没有。那是呢。住手！小主啊！福禄，发生何事了？吵吵嚷嚷。
皇上的。皇上，我有事跟你说。爱妃有何事啊？果然对我用情至深，不过几个时辰不见就想我了吗？这狗皇帝怎么看上去怪怪的？皇上可知云茶？你想说什么？有些事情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但倭国没有什么好心思，他们带来的东西都不是好东西，尤其是云茶和神仙粉。你是如何知道这个事情的？我入宫之前遇到了一位老道，神仙粉跟云茶的事情就是他告诉我的，他还让我提醒皇上，务必阻止这些东西流入大夏。这位老道现在人在何处？他说完就走了，我怎么知道啊？那这位老道还说了什么？他说，云茶会导致人精神错乱，无法控制情绪；神仙粉会让人成瘾，吸入之后会让人瞬间进入极乐世界，之后会进入到无限的空虚，长此以往会让人意志消沉，整日浑浑噩噩，如同行尸走肉一般。你一定要相信我，你是皇上，一定有办法阻止这些东西流入大夏的。你往深了想，倭国一面从精神上打击我们，另一面控制着神仙粉，到时候全国上下都是上瘾的人，为了一口神仙粉，杀父弑母这种事，他们都能做出来。这不是危言耸听。你说的事情，朕知晓了。不过此事牵扯甚广，朕自有决断。那就行。反正一定要重视起来，不然不出半年，举国沦陷，到时候后悔都来不及。不过什么？不过朕如何知道你说的事情是真是假？那我说了半天，你压根没听进去。朕听进去了，只是朕需要验证你说的事情的真假。如何验证？朕的肩膀有些酸痛，头也不舒服。你知道的，人在头脑不清楚的情况下，很难判断一件事情的真假。这简单，我给你按一下。哦，这样呢？怎么样？好点了吗？手法还行，就是力道差点。你还犟呢？对，就是这个力道，保持住，保持住。哎呀，舒服，真舒服。皇上，你怎么能美色误人？美色误人呢？舒服。你能不能行了？按半天了，我手都酸了，你脑子到底清醒没？手酸了，朕帮你揉揉。大白天的就对朕投怀送抱啊？谁投怀送抱？你放开我！你臭流氓！谁让你在朕的怀里动来动去勾引朕？谁勾引你了？明明是你突然拽我，还乱动！我不动。那个，你冷静冷静。工作时间，控制一下。你是朕的妃子，朕现在就算要了你，也是天经地义。你个狗皇帝，你臭流氓！我是你妃子又怎么样？妃子就没人权了吗？我不愿意，你凭什么强迫我？朕没有。我好心提醒你倭国的事情，没想到你竟然这么对我。好，反正话我已经带到了，你爱信不信？到时候大夏亡了，受苦的又不是我一个，你爱怎样怎样。我告诉你，我色迷心窍是一回事，你强迫我是另一回事。不是，自古以来哪个妃子不愿意被帝王宠幸？怎么到了他这儿，就搞得朕跟禽兽一样？难道他真的不喜欢朕吗？不对啊，他如果不喜欢朕，不可能替朕挡刀。一定是我刚才太粗鲁吓到他了。
一定是这样。陆君临与狗不得入内。皇上，要不您带点礼物去听雨轩赔个不是？女人嘛，哄哄就好了。哎，你说，当年父皇是如何让母后和那些妃子为了争宠，斗得你死我活的？皇上，其实储秀宫还有好多秀女，您都没看过呢，何必非要在江小主一棵树上吊死？哎，莫非他觉得朕的魅力不够？实在不行，您去找丽妃娘娘，她肯定不能服了你的面子。哎，其实朕能感觉到，檀儿是喜欢朕的，只是不知为何他表现得如此抗拒。皇上，其实奴才更建议您从其他秀女中再挑挑，说不定就能挑着更好的。你说的对，女人是需要哄的。去，让藏宝阁挑2件宝贝，朕要去听雨轩。这，小心皇上！放心吧，不碍。小心！哎，不对，老奴说半天，皇上您一句没听进去啊！这是什么东西？这门上写的是什么东西？回皇上的话，这上面写的“陆君临与狗不得入内”。哎，这是不识字吗？朕问的是，这是什么意思？皇上，这意思不是很明显吗？就您和狗不能进去。这是拿朕跟狗比，真是放肆！对，放肆！皇上，这您不得赏他30大板？这赏你30大板还差不多，还不赶紧撕了？等着朕亲自动手啊！没点眼力劲儿。哎，不打了，不打了，你们找别人吧，我实在是没心情。打什么？哎呦，皇上，你小心点！哎呦，你有病吧？凑这么近干什么？而且门上写的字没看见呀？这，小主，你说的是这个？跟朕可没关系啊，都是他撕的。跟朕可没关系啊，都是他撕的。陆君临，我警告你！檀儿，别生气了嘛。朕今天是来跟你赔礼道歉的，希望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原谅朕好不好？我呢，也不是什么小气的人，你知道错了就行。那朕可不可以？不好了，皇上，皇后娘娘又吐血了。皇上，皇后娘娘这边恐怕时日无多了，有些事情还是得提早准备为好。当真没有办法治好皇后吗？哎，皇后娘娘的病极为痛苦，每日都要承受肺部钻心之痛。若不是皇后娘娘性格坚毅，恐怕都撑不到现在。就算治不好，难道就没有别的办法能缓解她的痛苦吗？确有一物，倭国来的神仙粉可以缓解皇后娘娘的痛苦。不行，神仙粉成瘾性极强，你难道想让皇后娘娘成为一个被他控制的瘾君子吗？微臣不敢。檀儿，你先回去吧。陆君临，你什么意思啊？
你难道真的想给皇后娘娘用神仙粉？我跟你说的话，你压根不信是吧？檀儿，这件事就不用你操心了，朕自有决断。好，算我多管闲事。陆俊霖能力卓绝，原剧中大夏他发现这些事情的时候已经迟了，但依旧能顶着压力力挽狂澜。这次我已经提前告知他该如何做，那就是他的秘术。府邸来信说，皇上已经和倭国签订了贸易条约，云茶和神仙粉都在其中。他终究还是没把我的话听进去。檀儿，你说的那些东西真的那么可怕吗？远的不说，皇后娘娘已经开始用了神仙粉，初一请安的时候，你自然能看到。臣妾给皇后娘娘请安。都起来吧。谢皇后娘娘。快，把我的神仙粉拿来！快！檀儿，皇后娘娘怎么变成这个样子了？远距离，你比她这个样子还要恐怖。幸好这次没有重蹈覆辙。姐姐，那云茶喝了不会也变成这样吧？云茶还好，不过时间长了会出现各种幻觉，还会喜怒无常，无法控制情绪。一向重礼仪、重形象的皇后娘娘，怎么会变成今天这个样子？在神仙粉面前，别说礼义廉耻，就连人性都可以泯灭得一干二净。那皇上为何会允许这种东西进入皇宫？你竟然真给皇后用了神仙粉！太医说了，皇后时日无多，朕不想她在最后的日子里如此痛苦。可是你知不知道，这样做会有什么后果？一国皇后做表率，天下会有多少人有样学样？何况你还和倭国签订了合约。朕知道，可是檀儿，你知道吗？皇后与我便像是亲人一样，我自幼没了母妃，是皇后将我一手拉扯到大。那时候她自己也是个孩子。母妃死后，所有人都想把我从太子之位上拉下来。那些宫女太监素来是捧高踩低之辈，如果不是皇后，我可能都活不到今日。可无论如何，你都不该把神仙粉给她。皇后娘娘那么高傲一个人，今日后宫请安，所有人都看到了她成瘾的样子。等她清醒过来，她会有多难过？你想过没有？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。我只是想她在最后的日子能过得轻松一点。檀儿，你知道吗？现在整个大陆，除了大夏，其余各国全都被倭国控制。就算我明令禁止神仙粉流通，那些商人也会为了盈利，找到走私的方法。所以，你是想对这些东西集中管控？但是倭国已经察觉到我的意图，
他们正在和我们大夏的商人接触，想用极低的价格打开市场。辛苦了。都看到了，本宫身子匮乏，实在无力处理后宫事务，于是和皇上商议，找个人帮帮本宫。丽妃喜静不善处理后宫琐事，江答应倒是鬼点子多，但入宫时间尚短，位分又不够。皇后又交出大权，原剧中也没这回事儿。位分不够就升位分，至于资历嘛，娘娘总不好出事不问。江答应有什么不明白的，请教娘娘不就行了？丽妃的建议不错，既如此，那本宫便封江静谈为静妃，从今以后掌管6宫事宜。臣妾遵旨，谢皇后娘娘。丽妃妹妹，本宫身子不堪重负，日后还得你辛苦一些，多多提点静妃。臣妾遵旨。凭什么她能掌管6宫？要怪就只能怪咱们没本事，勾引不到皇上。整个后宫有位分的，就她跟丽妃。丽妃又是个不争不抢的，这好事自然就落在她的头上。檀儿如今是静妃，你们在背后如此议论，小心挨板子。静妃，以后这后宫就交给你了。臣妾定不负皇后娘娘所托。哼！本宫堂堂皇后，竟然沦落到被你一个妃子同情。皇后娘娘，本宫叫你留下有3件事：第一，宫中除了本宫这里，不能再有第2个地方出现神仙粉。第二，储秀宫的姐妹们进宫已有些时日，你刚上任，可以适当的给她们升位分。第三，娘娘您说，本宫虽多次罚你，但对你并无不满，相反，本宫倒是羡慕你，心思纯净活泼。大概就是这个原因，皇上才会待你不同吧。本宫自知时日无多，第3件事，就是希望本宫走后，你能帮我好好照顾皇上。娘娘放心，臣妾定不负娘娘所托。姐妹们进宫也有些日子了，昨日本宫与皇后娘娘商议，打算给大家进位分，分宫殿。既然我是从答应做起的，那姐妹们统一晋升为答应，如何？好啊。哼。那姐妹们就统一晋升为答应，如何？哼，好啊。那不，娘娘，那我们的月银是不是也会上涨啊？那是自然。多谢娘娘，娘娘千岁，娘娘千岁。哦，对了，还有一件事，从今天开始，除了皇后娘娘宫里，后宫不得有人使用藏匿神仙粉，违令者杖毙。同为江家女，凭什么你能身居高位，掌管6宫，而我只能跪在你脚下当一个小小的答应？我不服！嗨，这升了位分就是不一样，这点心也比平时好吃数倍。娘娘若是喜欢，奴婢再去吩咐御膳房多做些。吃了吗？
做得不错，日后少不了你的好处。多谢小主。接下来，丽妃姐姐，哎，来的正好，我这正好有几个问题想问你。后宫事务繁忙，也不急于一时，你晚上可得好好休息才是。我昨晚睡得挺早啊，就是不知为何此刻浑身难受。哎，果然，天下为美食不可辜负。这一口下去，顿时神清气爽，疲惫消散。丽妃姐姐，你尝尝，这点心可好吃了。这不过就是普通的桂花糕，有你说的那么好吃吗？这个真的很好吃，不信你尝尝。你就没有察觉到有什么不对劲吗？什么不对劲？你近日是不是对这桂花糕越来越喜爱，甚至依赖？你是说，这点心被人动了手脚？娘娘，奴婢冤枉娘娘，奴婢真的什么都不知道。你还敢嘴硬？看来不给你点厉害尝尝，你是不肯张嘴啊！依本宫看，没那么麻烦。后宫中与本宫结仇的不过那么1、2人。这宫女既然有胆量把东西送到本宫面前，那直接拉出去杖毙了便是。娘娘，奴婢知错了，求娘娘饶了奴婢这一次。你现在知道怕了？娘娘，奴婢只是听从江大义的命令，奴婢真的不知道点心里藏了东西啊，娘娘。江玉莹，的确是她能做出来的事情。江静谈啊，江静谈，这次你就是有3头6臂，也死定了。说吧，是有何要事这么着急要告诉朕？启禀皇上，臣妾要告发静妃偷食神仙粉。静妃？哦，你说檀儿啊？她怎么了？静妃偷食神仙粉，宫中已经明令禁止使用藏匿神仙粉。静妃作为6宫的掌权者，公然违令，若不重罚，岂能服众皇上？朕早就听闻后宫妃子可以为了争宠不择手段，本以为朕的后宫是个例外，没想到还是不能免俗。皇上，臣妾并非是为了争宠，静妃偷食神仙粉是臣妾亲眼所见。皇上若是不信，可以亲自去看看真假。好，那朕便同你走一趟。若你所言有半句假话，朕绝不轻容。是，不过还是委屈皇上听从臣妾的安排，不然以静妃的狡猾，我们很难能够抓住她的把柄。姐姐，自从你掌管6宫以来，咱们姐妹好久没聚聚了。你看，大家都想你了。要不趁此机会，咱们姐妹打2把麻将？我还不知道你藏了什么心思，不就是想让我在大家面前露出丑态，好告发我偷食神仙粉吗？好啊，正好本宫也累了，那就趁这次机会休息休息，娱乐娱乐。啊，怎么了？哟，姐姐，你这桂花糕加了什么东西啊？瞧着和我们吃的不太一样啊。不就是普通的桂花糕吗？哪里不一样了？小翠，这桂花糕怎么不对劲啊？吃了几日的神仙粉，今日没了，可不是不太对。还有姐姐，你怎么了？屋子里也没多热呀。
静妃娘娘这个样子，和当初皇后范颖的样子有些相像啊！娘娘恕罪，臣妾失言，罪该万死。姐姐，臣妾觉得倩倩说的不无道理。私藏神仙粉可不是件小事啊！与其让宫中的姐妹们说三道四，不如我们叫侍卫来搜一搜，也好还姐姐清白。你们的意思是，檀儿私藏神仙粉？哎，我们可没有这么说，只是姐姐的状态异常，搜一搜，也好让姐妹们宽心吧。不可能，檀儿如今掌管6宫，怎么可能私藏神仙粉？就是因为掌管6宫，有了权力的加持，才更好行事啊。不行，没有本宫的允许，谁也不许搜查听雨轩。来人，搜。是。搜。是。江玉言，谁给你的胆子，敢搜查本宫？抵制神仙粉，人人有责。哪怕你如今掌管6宫，也得乖乖接受调查。哼！暂停。许久没有见手指了，这种感觉却挺怀念。又是时间暂停。也好，朕倒要看看这江玉银葫芦里卖的是什么药。敢陷害檀儿，朕定要让他付出代价。没有啊？难道朕猜错了？应该呀，明明就在看这里。对了，那边还没搜。好家伙，在香灰里藏得够深啊！你！快，把我的神仙粉拿来！快！檀儿，皇后娘娘怎么变成这个样子了？远距离，你比她这个样子还要恐怖。幸好这次没有重蹈覆辙。姐姐，那云茶喝了不会也变成这样吧？云茶还好，不过时间长了会出现各种幻觉，还会喜怒无常，无法控制情绪。一向重礼仪、重形象的皇后娘娘，怎么会变成今天这个样子？在神仙粉面前，别说礼义廉耻，就连人性都可以。你总得拿出点诚意来。什么诚意啊？你觉得？不行，这个绝对不行。你害得朕差点威名尽损，现在一点小小的忙都不愿意帮吗？那也不行，我江静坛绝对不会为了苟活于世而出卖自己最珍贵的东西。好，那朕现在就下令斩了你，除魔卫道。别，有事好商量嘛。你看这种事情，我还需要准备准备，不如皇上今晚再来找我。今晚好好表现，否则……皇上，你放心，今天晚上一定满意伺候到位。你眼睛怎么了？不解风情的狗皇帝！
没事，眼睛抽筋了而已，皇上不必担心。好，你也好好准备准备，朕今晚再来找你。哎，等一下，又有何事？这戏还没唱完。恢复。报，没收到。报，没有收到。报，没有收到。怎么可能？你们有没有仔细搜啊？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？明明在这里了，怎么可能？江大人如此确定这香炉里面有东西，本宫有理由怀疑，这次的事情已早有预谋，目的就是陷害本宫。我没有。那你呢？此事跟臣妾没有半毛钱关系，请娘娘明察。有没有关系？搜一搜不就知道了？哼，对，我来搜。哼，别动。哈，还说没有？明明就是你想要陷害他，还没来得及栽赃嫁祸，就被我们发现了。怎么可能在我身上啊？是你想陷害我是吧？你这个贱人！你怎么打人啊？你干嘛打人？别，你放手！好，好，好。皇上，好一出大戏！江玉隐私藏神仙粉，诬陷静妃，理当杖毙。皇上饶命！皇上，臣妾只是一时糊涂。皇上，姐姐，我们同是江家的女儿，如果我出事了，爹爹也会怪你没有看护好我。姐姐，求求你，我知道错了。看在你江家劳苦功高的份上，朕可以免你一死。即日起，褫夺封号，贬去新者库做个杂役吧。谢皇上，谢皇上恩典。谢皇上恩典。没事没事，陆君临长得也不差，还是个皇上，睡了他也不吃亏。你怎么穿成这样？这样不好看吗？好看是好看，就是有点影响行动。那我现在就脱。现在就脱吧，速度快点，时间紧，任务重。那么长夜，不期于这一日吧？穿上这个，我在外面等你。不是吧？我这么花吗？制服诱惑，野战。我一直在想如何能神不知鬼不觉地烧了这批货。现在有你在，只要让时间静止，烧毁就是一瞬间的事情。真该死！你说什么？没什么，皇上有什么需要，尽管吩咐就行。当年临死许虎的笑颜，应当也是如此震撼吧？
陆君莲，你会被历史铭记。不需要，我只希望天下子民衣食无忧，平安顺遂。陆，你是皇上，怕他们做什么？咱们可是去干坏事的，干坏事不得小心着点儿。就像上次去御膳房。御膳房怎么了？御膳房？御膳房怎么了？说呀，陆公公。朕突然想起还有点事儿，直接走了。你站住！陆君莲，塔儿，你醒了，渴不渴？要不要先喝点水？我这是怎么了？太医说你染上了神仙粉，什么时候的事？江玉云来桂花糕里掺了神仙粉。好在为了掩饰，每次掺的量都不多，再加上丽妃娘娘警醒，否则此刻我已经成了不折不扣的瘾君子了。该死的江玉银，朕将他贬去心智库都是便宜了他。你不杀他，是不是为了我？没有，朕是看在江大人的面子上才饶他一命的。是吗？真的不是因为他说爹爹会责怪我？没有的事。昨日烧了倭国的货船，今日朝堂上定然不得清闲。朕先去忙了，你好好休息。这狗皇帝还挺可爱的嘛。台儿，台儿，不好了，边疆突发战乱，皇上要御驾亲征。什么？台儿，你怎么了？快坐下。你怎么了？是不是毒瘾犯了？你放心，我不会再吃这种东西的。你刚刚说皇上要御驾亲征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具体的我也不知道，皇上今早上就走了。这么着急？云居他是为什么御驾亲征来着？巨刀用时方恨少，中间有一段我没看，该死！静妃娘娘，皇后娘娘快不行了，您快去看看她吧。檀儿，本宫可以这样叫你吗？朝堂之事，本宫有所耳闻。诸国围攻大夏，皇上此去必定危险重重。本宫希望你能跟在他身边，护他周全。娘娘，战场凶险，刀剑无眼，静妃她一个女子，不给皇上添乱，已是万幸，又谈何护他周全？本宫相信他。娘娘。本宫能感觉到，如今的后宫与以往大不相同。本宫真心希望姐妹们日后都能如此和平共处。檀儿，皇上和后宫
交给你了。皇后娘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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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为什么这个后宫与剧里争斗不休的后宫完全不一样？可为什么皇后的命运还是没有改变？檀儿，你真的要走吗？为了皇上，为了大夏，也为了你们。你一定要平安回来。我走了。杀！皇上，你先撤吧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面前是奋勇杀敌的战士，身后是守村你的百姓，我这如何能退？小心！陆君临，暂停！皇上小心！檀儿，你怎么来了？陆君临，皇后娘娘疯了。这些日子太受苦了，早点离开也好。陆君临，你要是想哭的话，就哭出来吧。如今战况紧急，大夏士兵损失惨重，我还得为活着的人战斗。今天还有2次控制时间的机会，我们可以选择倒退。行，时间倒退。他是谁？快，护驾！不必，石将军，这是静妃前来助我们一臂之力。她一个女人能帮什么忙啊？石将军，你相信光吗？什么？光明终将驱散黑暗。暂停。他们原本也只是普通百姓，可是他们为何突然出兵攻打大夏？现在各国王权皇室都被倭国用神仙粉控制，大夏这块骨头太难啃，所以他们决定用这种方法让我们臣服。鼠辈倭国也敢觊觎我大夏？这是什么？好东西。哎，不用那么多，一点点就够了。我这可是让太医淬炼上百遍的精华，一笔一切稀释，都足以让一个成年人昏睡3天。哦，这些够吗？够了。这战场有3万人，我们得喂到何时？管他呢，慢慢喂呗，喂完了为止。
真不是人干的活，累死了。制药粉的药效只有3天，敌军可不止3万人，万一他们明天换一批人，咱们还得干1天。还得再干1天。而且还有一个不幸的消息，制药粉的数量是有限的，咱们最多还能要3万人。那的确是一个不幸的消息。不过也有个好消息啊。什么好消息？离宫之前，我已经加紧让太医院抓紧制药，到时候有一批算一批，全都送到战场来。不愧是檀儿。对了，还有一个坏消息，这种药粉制作难度大，下一批来也得到10天之后。你下次能不能一次性把话说完？好嘞。恢复。这神仙，不知神女将士，末将多有得罪。不知神女将士，末将多有得罪。石将军快起，此事知道的人不多，你可得替本宫保密。是。刚好口渴了。这水挺醉人的。檀儿，敌军有动静了。那3万晕倒的士兵都够他们处理2天了，3天之内他们应该不会有动作。那你急哄哄的干什么？走，我带你去个地方。走。哇，原来真的有这么美的景色，电视剧里都是真的。电视剧？就是画本子啊。对了，你怎么找到这个地方的？石将军是本地人，他说这个地方有个传说，只要2个相爱的人，在这漫山的萤火虫的见证下许下诺言，就能生生世世都在一起，就能生生世世都在一起。不要跟我表白吧？那我要怎么说？答应？不行，他后宫还有一群妃子等着被宠幸，拒绝似乎有点不太甘心啊。何况我本来就是他的妃子。小丫头这是害羞了。石将军说的果然没错，女孩子在心爱的男人面前总是特别容易害羞。你不用害羞，你什么都不必说，朕都知道你的心意。什么心意啊？你不惜暴露自己的秘密为朕挡刀，又屡次用秘术救朕于危难之中，更是为了朕不顾危难奔赴战场。檀儿，你的心意朕都知道。皇帝脑子怕不是坏掉了吧？我可怎么跟他解释？我有那么深情吗？不用说了，你的心意朕都知道。皇上，其实我为你挡刀是为了我自己。从小到大，从没有一个人如此护我，所有人接近我，都是因为我的身份。你跟他们不一样。其实我接近你也是有目的的，为了活命。檀儿，不要再口是心非了。穆之莲，我承认我是对你有那么一点点好感，甚至有那么一丢丢喜欢你。我承认我对你是有那么一点点好感，甚至有那么一丢丢喜欢你，但是也没有你说的那么深情啦。檀儿，我知道你在顾忌什么。你说过，想要跟我一生一世一双人，不就是嫌我后宫妃子多吗？既然你知道，就该明白我们观念不一样。虽然我是你的妃子，但我无法接受与人共侍一夫。你相信我们檀儿？可是
纳妃这种事情也不是你能控制的。陆俊莲，此战若胜，我只求你能放我自由。檀儿，你相信我一次，我愿意跟你一生一世一双人。此战若胜，我便遣散后宫。可大臣们不会同意的。朕是皇上，是天子，这仗打赢了，朕自然有办法让他们闭嘴。檀儿，你所想的，也是朕所期望的。你愿意给彼此一个机会吗？好，那我就赌一次。太好了，朕的檀儿终于真正敞开心扉，跟朕心意相通了。你会不会接吻？你那么大力，鼻子都要变形。那你教教朕应该怎么接吻？我只是在教你而已。神女娘娘，多亏有您相助，我军才能不费一兵一卒战胜敌军呐。今日恐怕还得劳烦神女娘娘一展神威。哎，举手之劳而已嘛。谢神女娘娘。石将军，朕让你准备的水可都准备好了？回禀皇上，已经准备妥当。暂停。这什么东西啊？这是震慑妖物的符纸。兰国人最信奉这些怪力乱神的东西。上次云国士兵被迷倒，他们非说有妖物作祟，才搞了这些奇怪的东西出来。这次是兰国，下次就该轮到齐国了吧？若不是这御风城易守难攻，他们早都想联合起来直接踏平大夏。这么下去可不是个办法。按照这种速度，3日后齐国叫阵，我们可没有那么多迷药了。兵不厌诈，经过这2次的经验，他们一定相信大夏军中有奇人。只要3日后我们营造出有神奇降临的假象，他们必定不敢轻举妄动。不愧是腹黑狗皇帝啊，果然主意多。恢复。成了，成了！神女娘娘又成了。檀儿，你没事吧？神女娘娘，神女娘娘，您怎么了？神女娘娘，您怎么了？水。来，喝点水，缓缓。这水不能喝。这水干干净净的，怎么不能喝？哦，皇上，您是担心这水有毒是吧？别怕，末将愿为神女娘娘试毒。这水有毒啊！檀儿，檀儿，军医，军医呢？李太医，檀儿究竟什么情况？为什么会突然晕倒？
娘娘脉象正常，并没有生病的迹象。怎么会？她刚才那么痛苦，怎么可能还会正常？你到底会不会治病？皇上息怒，微臣行医30载，家中更是3代均在太医院救治，微臣不敢妄言。好了，陆君莲，不要为难太医，我可能只是饿了，胃疼而已。下去吧。塔儿，你再好好感受一下，还有没有不舒服？我肚子饿了。来人，备膳。你没事就好，都怪我，一直都太忙，都没顾及到你还没吃饭。别自责了，我这不是没事吗？太医都说了，一切正常。你先好好休息，我去催着点火房。是金手指的副作用吗？原来这技能也不能白嫖啊！如果身体是健康的，那它的代价是生命吗？放哪儿了？石将军，找什么呢？末将在找水桶。那不是一般的水，怎么可能天天都有？啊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哎，对了，沈娘娘，莫非那水是神水？末将一喝便昏睡，可是因为凡人之躯承载不了神水的威力啊。史将军，朕命你找的烈酒怎么样了？回皇上，必然万无一失。这个是御风城最烈的酒，至今无人能破3碗不倒的记录。暂停。啊，你稍微留一点，我还想尝尝这御风城最烈的酒什么滋味。行，给你留点。恢复。杂碎们，看到了吧？犯我大厦者，诛之！滚出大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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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滚出去！滚出去！神女娘娘，你看到了没有？他们跑了！我没有神女娘娘佑我大厦，看谁还敢来犯！哎，妈的，这是谁在我水壶里灌的酒？塔儿，塔儿怎么了？塔儿，塔儿，你醒了。以后我们不用秘书了，我大夏将士个个骁勇善战，这仗不是不能打。可地方是3大国，还有一些零零碎碎的小国，背后还有一个操控一切的倭国。大夏孤军奋战，如何能与天下为敌？并非与天下为敌，我们的敌人始终只有一个——倭国。陛下，感谢诸位君王不顾危险前来赴约。敢要求我们一同对抗倭国，难道你就不怕
我们把消息透露给倭国吗？诸国的困境，朕已了然于心。百姓们深受神仙粉的荼毒，就连诸位也深受其害。这神仙粉成瘾后，一旦断服，必让人觉得生不如死，难以苟活。该死的倭国，控制神仙粉的供给，逼迫我们为倭国所用。齐国强盛100年，竟然被一个弹丸小国拿捏至此。朕100年后又有何脸面面对列祖列宗？神仙粉，快给我神仙粉！神仙粉，神仙粉！陆俊礼，朕知道你手里肯定有神仙粉，给他一点吧。神仙粉，陆俊礼，救救他吧，毕竟是一国之君呐。要不，想我堂堂一国皇上，竟能变成如此人不人鬼不鬼的模样。朕手里有2个方子，一个是神仙粉配方，一个是帮助戒瘾的配方。只是这戒瘾虽然有方子，但意志力不强的人仍然难以戒掉。只是这戒瘾虽然有方子，但是意志力不强的人仍然难以戒掉。此话当真？若这2个方子都是真的，那我们不但可以摆脱倭国控制，还能一点点让百姓们戒掉神仙粉。二位先别高兴得太早。若陆君临真有能力制造神仙粉，那我们3国也不过是从被倭国控制，变成了被大夏控制。朕可以将这张戒瘾单无条件送给各位，只要意志力够强，戒断概率可达6成，并且我陆君临在此发誓，绝不会利用神仙粉对各位进行威逼利诱。如有违背，人神共愤。万一你手中的神仙粉配方是假的，没有万一。之前的3场战役，想必各位都已经见识过我的能耐。如果不是为了大陆百姓，我大可以直接将你们9万将士瞬间剿灭。但是我没有，是陆君临说大陆各国皆兄弟，平日里兄弟们怎么打闹都无所谓。可如今面对外敌，我们必须拧成一股绳，共度难关，将倭国赶出大陆。好一个共度难关！大夏皇帝大义，是我们狭隘了。不必。接下来，反击的时候到了。我华族领土不容侵犯。这御风城的鱼别具特色，你尝尝。怎么了？修叔突然觉得此刻你我像极了寻常夫妻。那待我潜在后宫，你与我做一做富贵人家的寻常夫妻可好？报！皇上，御风城外敌军尽数退去，但清风港海岸有大批倭国军队登陆。倭国的傀儡游戏失败，这是打算亲自上阵了。清风港不归任何一个国家管，倭国倒是会挑地方，不过他们有胆子侵犯华国领土，我就让他们知道踏上来的代价。大人，终于到了，一点小事都办不好，还得我亲自出马，废物！嘿，是属下无能。不过大人，大夏出了一位神女，回首间可将数万将士迷晕3天。华族那些臭虫，就是因为惧怕神女，才不受控制。神女，一个电视剧中的人物而已。上天让我来到这里，就是为了主宰整个世界。我倒要看看是什么神女，敢坏我的好事。娘娘，娘娘，皇上受伤了。什么？他人呢？伤得重不重？您快跟我去看看吧。
等等，你不是大侠的士兵。说吧，引我过来，有什么目的？等一下你就知道了。在。你们华族的皇帝可真会享受啊！这么漂亮的女人，玩起来一定很带劲吧？拿开你的脏手！你瞧瞧，现在你这狼狈愚蠢的样子，什么神？只不过是华族搞出来蛊惑人心的噱头罢了。你不是挥挥手就能迷晕3万将士吗？来呀，迷晕我呀！什么狗屁神女！若是你能乖乖跪下求我，宠你，或许我能看在这副脸蛋的份上，饶你一命。狗东西，你也配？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。你们华族有句古话，叫“识时务者为俊杰”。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是谁，一个最终惨死在冷宫的悲剧人物罢了。能被我这个天选之子看中，是你的福气，别给脸不要。你怎么知道香金潭的结局？你也是穿越者？难怪我们中国的麻将会出自倭国，难怪发生了那么多跟原剧不一样的事情。原来如此。哟，这么说，你也是穿越者？那你更应该成为我的女人，而不是华族的神女。暂停！石将军，石将军，莫非他又用了秘术？桃儿，桃儿，桃儿，桃儿！一定是倭国人。死变态，敢动姑奶奶我！姑奶奶今天就弄死你这个死变态！不行，他既然自诩天选之子，说明倭国已经被他控制。活着的他可比死了的有用多了。桃儿，
你没事吧？没事儿，把这家伙带回去，咱们可以挟天子以令诸侯。另外，咱们可以去一趟倭国的军营，把那些看起来很牛逼的人全部抓起来。多亏有你，我们才能不费一兵一卒就能赶走倭国。我的目的不是赶走倭国，我要让倭国彻底消失。你对他们恨意这么大？这个国家是我华族永远的仇敌，数千年后，更是为了一己私利，危害全世界的生灵。他们该死！数千年后，更是为了一己私利，危害全世界的生灵。他们该死！好。没关系，只是有一点点疼。军医不说了没事吗？而且前2次不都好好的过来了吗？塔儿，答应我，以后不到万不得已，不能再用秘术了，好不好？恢复。塔儿，塔儿，塔儿！有人吗？有人吗？本是赠你的宫斗技能，你却用它来救世。你是？我是送你来到这个世界的人，也是即将送你离开这个世界的人。等等，这里有我牵挂的人，我不想离开。你的气运只能够你改变世界里一部分剧情，但现在的你竟然用技能去更改国运，气数耗尽，只能死路一条。可是我身处这片土地，既然有能力，就不能坐视不管。没用的，不管你怎么努力，这个世界的人都会经历神仙粉的劫难，甚至因为你插手的缘故，他们会更加苦难。除非你愿意付出生命，让一切回到原点。也就是说，我还有1次时间倒退的机会。那陆君临，他依然不会受到影响，他会记得这一切，提前阻止悲剧发生，对不对？是的。我知道了。如果你放弃使用技能，便可以在这个世界健康长寿，与你爱的人相守到老。娘娘，娘娘，您快去看看吧，出大事了！陆君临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戏弄我们！当初你是怎么发誓的？如今说没有神仙粉的配方，你拿我们当猴耍吗？好阴毒的心思，利用我们得罪倭国。如今除了大夏，各国都深受神仙粉的毒害，难以战斗。你这是在图谋天下呀！戒瘾的方子已经给你们了，并且大夏的太医也一直在研究改进。对付神仙粉最好的方式，就是全民戒瘾。说的倒是轻巧，你知道戒瘾有多痛苦吗？你什么都不知道，你只会用你无知愚蠢的头脑算计我们。事已至此，诸位还是回去好好研究研究如何减轻戒瘾的痛苦，才是正道。诸位息怒，诸位稍安勿躁，给我3日的时间，3日后我会给大家一个交代。你说，石将军说的那个传说是真的吗？塔儿，你怎么了？陆君临，我喜欢你，我想生生世世和你在一起。
们说好了，生生世世都要在一起。这里是蓝国的地方，你带我来这干什么？你就陪我逛逛嘛。好。陆君莲，你看眼前这一幕，和世界末日有何分别？塔儿，我们回去吧，我们不看这些，好不好？我可以不看。但不代表这些事情不存在。你想干什么？塔儿，不要做傻事，我会找到办法救他们的。陆君莲，其实我不是江景坦，我是……别说，你就是江景坛，是我的塔儿。看来你已经猜到了。我不是这个世界的人，落叶归根，总是要回去的。临走前，能为你做最后一件事。不要，你不要走！我不要你为我做什么。我不想你成为诸国口诛笔伐的对象，也不希望大夏这片净土最终毁在同胞仇恨嫉妒的算计中。我更不想看到这满街的行尸走肉。我只有一个愿望，让我国消失。3人之期已到，我答应他们的，该给了。时间倒退。臣女江建坛拜见皇上。塔儿，你是塔儿，你是塔儿。不是塔儿，你不是塔儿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即日起，遣散后宫，除皇后外的诸位嫔妃秀女自行离宫，另行婚配。婚配所产生的一切开销，由朕一人承担。钦此。皇上去哪了？回皇后娘娘，皇上率兵出征海外，立誓大平我国。醒了，12床病人醒了。陆君莲，我有没有说过今天集团董事长要来视察？你们两个还敢上门耍卷？不想干了，趁早给我滚！不敢，不敢了，不敢了。你收拾收拾，出门迎接董事长。
It's beautiful life. 난 너의 곁에 있을게. It's beautiful life. 너의 뒤에 서 있을게. It's beautiful love. 하늘 아래 너와 있다면 숨쉬는 건 董事长好。塔儿，是你对吧？